生的食物中毒案持续的延烧，那宝林的负责人李访轩昨天到北市府来说明，会议也找来了远东百货、台湾大时代餐饮等等来出席，就是要掌握3月17号到25号呢有到宝林用餐的消费明细记录，那总共是有21笔的记录，预计今天就会公布，就是让消费者可以对时间、对金额，看看是否在这段期间呢有到这里用过餐。不过后续的赔偿问题，现在爆出宝林的意外责任保险是没有缴，已经失效了5个月。而且李访轩第一时间还说了，都是素食，应该很安全呐、啊。其实这段话呢，已经引发众怒。那好啦，现在又被爆出了这个保单过期了，而且李访轩也坦言，目前的经济状况是属于负债当中。到底之后赔不赔得出来是引发关注。不过林访轩已经请了王牌律师，这位叫做刘尚明，那他曾经为富少尤汉宁飙车撞死两人事件来辩护，而且他当时呢是表示说这是临时起意好奇车辆性能的驾驶行为，那也说跟检察官主张的犯行是有落差的。那也因为刘尚明的辩护，让这起案件的富少呢轻判2年4个月而已。那在宝林的保险失效的状况当下，原百、兴业 A13 以及大时代广场的投保项目有没有可能就是代为理赔？对此，国泰产险回应，必须是此事故是否依保险契约约定涉及原百责任，那他们还会进行研议。至于新安东京海上产险，则表示将会厘清理赔责任，2天之内会回复台北市政府。而离谱的是呢，宝林的保单明明就是已经被注销了，不过在北市府稽查的时候，宝林还是拿出这2张保单，因此卫生局也将进一步开发。